这个其实有很多灵异的巧合在里面，你知道吗？在2006年发生在细泽林肯大郡的，哦，这个男生叫张鹤林，他认识一个女生姓苏，他就每天就跟他搞，因为是同社区里面的，他就天天在那边搞外遇啊，对不对？可是他那个女的，说实在话，这个女的也劈腿好几个男生啊，不是只有这一个而已。可是张鹤林就觉得说我要占有你，对不对？他就说你要什么提出来，我什么都可以做到。他就每次跟你讲说啊，你的财产都在你某遐啦，啊，你某挖你嘛，对不对？要不然你把你老婆小孩杀了，你才来，我就答应跟你在一起。欸，那个男的竟然信以为真呢，就回去就开始布局设计一个很超完美谋杀。我怎么超完美谋杀？你知道吗？他竟然从他们家的顶楼用那个绳子有没有就攀下去之后，他在家里面先把窗户打开。他攀进去就从窗户进去之后，趁他老婆小孩熟睡以后啊，他就开始就把他用那个乙醚啊，就闷他老婆。他在杀死他老婆的过程之中，还打电话给他的小三哦。就一边转播说，我现在用乙醚盖住我老婆的口鼻了。他说他现在也在挣扎，他已经没有反应了。我确定一下，他已经死了这样。后来讲到一半之后，他因为他在直播，直播给他小三听，啊，他女儿可能被吵醒啊，就眼睛心中就起来说，哎，我看到叫差这样，就起来看，他竟然看到他两个女儿，在大女儿醒了之后出来，他竟然连他大女儿也一起把他闷死啊，他闷死完了，对，还有一个小女儿啊，他说啊，一不做二不休，干脆小女儿也把他闷死算了，三个母女三个闷死，对不对？就把他家的瓦斯什么东西全部打开，再把窗户要出去的时候再把它关起来，就再爬攀爬上去说，哎，那你觉得好像一个密室杀人啊？对，让人家觉得说这就是自杀嘛，对不对？对，窗户都关起来很正常嘛，对。啊，所以哪知道？可这个案子发生之后，那个检察官跟警察刚开始真的没有外力侵入，就像你刚才讲的，没有外力侵入，有没有什么可能？那就可能就是因为他们家听说有些经济贷款的压力 ，OK， 啊，可能因为这样就自杀，可是不对，你知道那个他老婆啊，那个姓蔡的那个女子，她妈妈。自从他女儿跟孙女过世之后，他就接二连三每天在做梦。第一天梦到他女儿跟他讲说他不是自杀的。第二天又来梦到说他是被害死，而且是被谁害死？被你女婿害死的。第三天又来梦说能不能拜托赶快帮他们处理这个案件，因为他女儿说要肚子饿，没有人送东西给他吃。他就每天这样，所以他妈妈就写了一封长信给检察官呢。那后来因为这个案子拖太久，本来是要自杀结案。因为一直存在有疑点，警方也存在有疑点，后来传给另外一个林鸿松检察官办的时候，你知道他那天交接卷宗回来的时候，就在办公室就一股那种香味，那香水的味道一直来，他就觉得很奇怪，怎么会一直有香水味？他就一直闻闻闻闻闻，后来就新来的那一个卷宗那一堆里面，他闻到说，哎，味道从这边来了，就抽出来一看，他就仔细说这个案件应该有问题，所以就开始办。那办了之后呢？你知道这个过程之中也很恐怖啊。那个警察每次重回现场的时候，还警察弄每去一次就中邪一次这样。你有什么状况？就是卡停啊，无就是他家停工啊呢。就是问题很多，就办那个案子就是问题很多啦。对啊。啊，他们后来就觉得说很有可能就是那个张鹤林的问题，因为他从他的交往记录、手机通联记录什么东西，就查出这个苏姓女子。你知道那个苏姓女子，说实在，这个也不是真心爱他、啊。警方一怀疑他的时候，他马上就全部招了、啊。可是他说：“我只是跟他开玩笑，讲了一句话。”我那才知道他真的去杀他老婆。这个张鹤林给我惊出来啊，不要说。他后来他也还是不承认。可是你知道吗？这个案子接二连三，那一阵子就是还在侦办过程之中。啊，你不是凶宅，凶宅不是都要查封起来、啊？对，要拉封锁线的。可是你知道那个大楼管理员哦，常常都接到人家说送便当，而且每次来三个便当。就送到那间，不是他问他说，哎，到底好被赏？他讲哪某某哪一户的，哎，经都已经封起来了，对吧？啊，就说不够了，那个他刚开始大楼管理员觉得说一两次可能送错了，对不对？后来就传出来了，接二连三，一下便当，一下披萨，一下子麦当劳，一下什么的，反正就是都全部都是送指定那一户了。所以就是他那个大家管理员说，吼，这个要是不赶快破案的话，你不知道还要搞多久，而且半夜三更。就顶楼听到有那个小孩子骑脚踏车，因为他小女儿以前常常在顶楼骑脚踏车。你知道后来张鹤林他受不了，就是警方就每天就借题错，就一直问。有一天那个林鸿松检察官他在睡午觉，突然间就听到一个女生的声音，就叫他说：“检座起床，检座起床。”他就吓一跳说：“哎，在检
地检署办公室闹早跟他招来叫他起床。Yeah. 他起来看的时候就觉得很奇怪，可是桌上电话就响，原来是汐止那个侦查队长打电话跟他讲说，检座检座，破了破了，张鹤龄认了，就是他干的，而且他整个作案过程，就我刚才讲说攀爬啦，怎么说放什么乙醚那个，而且那个抽血报告真的里面有乙醚成分嘛，所以你看他说他认了，所以这个案子，而且检察官就很高兴啊，他要回去现场做最后的一个收证之后，要解封啊，那个房子要开始解封，他一到现场之后又闻到那个熟悉的那个香水味，他们就在闻闻闻就找找找，哎，在墙角啊，那个死者的房间那个床旁边那个墙角。竟然有一瓶精油，就是那一瓶精油发出的香味。那不过这个案子我一定要讲一句话，就是最后的判决啊，那个法官判决啊，竟然判无期徒刑，而且他是什么可教化？可教化的理由是什么？你知道吗？什么？他说这个张鹤龄杀死他两个女儿，对不对？那个叫做临时起意，意思说他女儿那个时候不应该在他爸爸杀人的过程之中跑出来起来尿尿，嗯，对不对？所以这叫临时起意。第二件事情。他说张鹤龄事后有反悔，什么反悔？那是因为那个小三出卖他，对不对？小三去给惊出来，所以他说他事后反悔，所以因为这两个理由，他觉得他可教化，所以还是判无期徒刑。不是这种有很多时候听了真的会让人觉得非常的，尤其是你说夫妻连小孩，然后都下得了这样一些的重手，而且那个过程当中，刚才提到法医，就你们一般法医的判断，体内是乙醚是瓦斯。分得出来，分得出来。对啊，然后三个人都有乙醚，然后这时候你觉得他们三个人是自杀，所以他太太自己也拿乙醚咪一下，然后两个人咪一下，然后再去开瓦斯。一般乙醚是在用有机溶剂跟麻醉剂而已啦。我们身体是不可能找到乙醚的东西。对啊，所以乙醚一定有问题啦。这个是没话讲。啊，你瓦斯是一氧化碳，对，在身体浓度超过48%。就一定有问题嘛？就表示生前弄死了吧？我以前碰过一个，既然他的死后是瓦斯中毒，对不对？对，在客厅里面，他躺在那边喝咖啡，然后就吸到瓦斯就死掉了，一氧化碳85%。啊，我就觉得很奇怪，说奇怪，这个人怎么这么傻瓜蛋？很关的吧？他既然可以这样。吸到85%死掉了，你有必要搞成这样子吗？结果就是因翁哦，实在真皮。他先生本来是一个大学毕业，但是因为头脑不太好，到哪一个地方工作都失业，后来到这一间的时候，因为他那个先生长得英俊又潇洒，所以刚好这个老板的女儿就看上他哦，陈世美，对啊，人家就跟他说。啊，娶袂歹啦！伊讲，哎呀，歹就歹啦！哎，我啊，甭娶来，你将来都出头来咧。哎，就少奋斗30年。对。然后他说，你反正你娶了以后，你再去玩嘛，别傻。哎，真正无老过因，这个老板女儿，就老板过世嘛，老板女儿就变董事长。他竟然变总经理啊！你看多快。结果他就开始就要秘秘书嘛，啊，请漂亮的，他要给他换掉，请不要换掉。结果在连续在办公室被他太太抓到3次啊，刚好在上那个秘书啊，被他太太抓现场啊，现场被抓到，啊，你那一莫懂人离婚啊，你这免讲啊，无第二句话啊，才啥解啊，绝对歹拆，爱出伊就无路用嘛，伊那有啥伊赔啊，啊你想啊，我要等下阮太太拜托一下哦，不管太太不原谅我，一大早8点，他们9点上班嘛，他8点就跑去他家，就刚好在工厂的隔壁嘛，他被赶出去了嘛，他跑回去，他就赶忙讲啊，我那我回来了，我不敢了哈，因为不可能，哦，第三届啊，已经免讲啊，爱就加喝你知，因为爱啉咖啡嘛，就我就讲过嘛，就加黑的东西不要喝，对，因为他困去啊，啊困去，他用塑胶是那个塑胶那种，从啊砍的去引到那个瓦斯桶啊。主要比较关了啊，就让他一直吸着这个就对了，才有85%。对对对，要不然你再吸一次给我看，85%怎么吸？最好笑是什么？他就假装装了一壶水，就放在那瓦斯桶上面，就瓦斯炉上面，把它接回去，然后把水弄出来一点，嘿，转瓦斯，就漏瓦斯，对不对？他就跑掉了。人家啊，那我们啊，没人规定一看，因老板娘内底拢瓦斯，然后到底下敲伊啊，啊报警，我就去啊。结果每个人都说啊，这不小心啦，这意外啦。啊，我讲唔过哦，这死啊足奇怪，解剖一下比较好啦。
结果解剖出来他有安眠药。我说你九点上班，你八点再吃安眠药，你就心电飙掉。那个一氧化碳又到85%，我这是足奇怪啊。然后又回到现场去看，刚好看到一个塑胶袋丢在那个垃圾桶啊。那养眉毛，那么哦，他画眉的那个痕迹吗？那个痕迹啊，眉笔的那个哦，表示是套在头上。对对对，然后请那戒指来踩那外面的指纹，就是他先生的指纹，这样就破案了，就抓到了。后拿金牙膏。对，这个就是聪明反被聪明误，自以为很厉害，天衣无缝。一个要转瓦斯嘛，对哦，这个好呀。对啊，啊，我个底下瓦斯的管子，我当时爱拔起个管子来弄，也不可能去摸嘛，除非那个。卖瓦斯人才会去摸那里啊！你去摸那干嘛？对，如果通奸除罪的话，要不要恭喜警方？因为以前讲警方很尴尬的是为什么？被人家通知要去破对俩搞的时候，说还要给个红包袋意思一下。你也讲过说红包来要把钱抽出来还人家，要留个红包袋，然后要什么什么这些，然后你也不知道在现场到底要不要动，然后哎你们自己来哈，我只是来。以后你们大概这方面会比较少一点哈。其实通奸除罪化。正常我们讲那叫司法啊，那可能以后就私下的私哦，私行正义哦，你觉得会是这样？可能这种骚扰、报复什么会蛮多的啦。嗯，那刚刚学伟讲的是小三去怂恿嘛，杀了正宫。对，那我们办过很多都是杀了小三的，是正宫还是那个男的去杀了小三？男的是因为小三想浮出水面哦，然后一定会太烦了，一定会吵，一定会闹。嗯。这个发生在桃园哈，那当他来跟我们警方报案的时候，说这个女的失踪，那警方很现在任何失踪，警方绝对会调查他的手机的通联，最后一通是几点几分几月几号？那最后这一通电话是可打叫计程车，那你要知道我们警方在分析通联，只要看秒数就知道，而且这个号码每天都出现的，那个八九不离十了。好，那我刚刚讲最后一通是不是计程车司机？对。我们找到计程车司机，把这个相片给他看，你有没有载到这个女的？他说有啊，那天他载到哪里？那下车了以后，他看女的拿遥控器一按，那个门就在开了、啊。那代表说那是他家。哎，对呀、啊。那他就在那个地方掉头就走了嘛。对。那我们想说，哎、欸，他这样一按，他有钥匙嘞。那这一户并不是他家。这个失踪的女子并不是他家，是一个男的啊。他们两个本身还有。外面还有做直销生意，那这个男的当警方早上问他的时候，他说没有啊，我跟他很久没联络，是他的小三啊。好、那他也死不承认，那警方就要从其因为没有积极证据啊，我们就要从很多地方去补强证据来嘛。结果大概过了没多久，有个玩家在玩空拍机啊，结果空拍机是不是掉了？掉了那个草丛那个山区啊，就有一具白骨。你知道吗？那报警啊，我们警方就整个全部到山上去看，因为可能有腐烂嘛，所以不要随便玩空拍机。我讲第一个就是这个空拍机掉的地方，对、啊，太吊诡了。对，掉的地方刚让警方找到这个白骨。对，那白骨以后因为有腐烂，那因为牙齿的特征嘛。那我们的小队长下山的时候，刚好经过一家牙医诊所，他想说，哎、欸，问一下牙医。结果好死不死，这个牙医师就是帮这个女的做，这么巧？对，你知道中华民国有多少牙医师吗？哦，因为他住桃园，就在那个有地缘关系的，就在那个地方，对对对，那你想这个巧合，你会不会发冷？会，刚好有他的相关的资料，那警方把相关的，我后面怎么研判，就是这个男的100%。八九不离十，只差很多临门一脚的证据而已。结果在他家里，又在他车上收到这个女生的手机。那女生的手机为什么会在你车上？后来整个事情还原经过，就是这个女的当天他们聚餐喝酒，然后她要去翻牌，就对了，摊牌。她说我直接来恁家找恁某啊。好，跟咱两个关系看要怎么样？那你想一想，你登门打后来到我厝诶。那小三来到家里，男的会不会很生气？你要怎么样？我们外面怎么讲都没关系，我老婆小孩都来家里，给我跑到家里来。那结果失手把他掐毙了，结果家里的人也知道。后来家里的人我们也一并全部移送法办。那我说我刚才讲说这个案子在办的中间有很多的巧合，就是说你会发觉说原本只是报失踪，但坦白讲我们我刚刚有讲了，我们从通联记录分析。
大概都知道八九不离十，这是谁？就电话太频繁的同一支。我分析一个很简单的，因为我们通联几乎都会有几点几分几秒，你打几号，讲的通话秒数，最重要是在通话秒数。如果是男女朋友才能够超过一百秒。啊，是真的吗？夫妻的话不会超过一百秒吗？嘿，这边的阿英哦，我放假，我登过那边的呀。啊，就挂掉啊！对，只有男女朋友会超过一百秒。对，才不过一百秒才是男女朋友，其他都不是。现场有没有人要反驳这句话的？只有男女朋友超过一百秒。你们都有结婚的几位？你跟老婆讲电话会不会每天讲超过一百秒？每天见面为什么每天讲电话？所以你没有，怡晨。我都是喂，干嘛？哦，好，拜，就这样，应该三十秒。你这样连十秒都还没有，还三十秒呢？哦，真的会这样？对，法医立刻点回，我现在干嘛？我以后就要知道不要超过一百秒。哎、欸，不是，可是这个是很妙的，在警方办案，你看这么细微的东西都会摆在这里头。我还那个1992年在香港有个案子，以前我们不是看那个香港片有那个什么人肉叉烧包，这叫做人肉烧腊。她是一个姓钟的女生哦，是正宫，啊，因为他们开烧腊店，啊，开了之后就经营不错，后来又找了一个来帮忙的一个姓钱的女生。这个女的来，因为她有独特的制法哈，我不知道是不是以前就煮人肉还是怎么样，她那个叉烧就煮的那个味道就很好，而且你知道她马上几年之内开好多家分店呢，而且那个分店全部都这个姓陈的这个女的啊在照顾啊，后来照顾到连老板也一起照顾啊。好啊，后来被当然久了会被正宫发现呐、啊，那正宫就跟他讲说，所有分店都关掉，他就把他赶出去，不准给你。哎，我帮你打了这么多的江山，这么多分店，哎，给你照顾点，快照顾林安呢，对不对？啊，你起码叫我照就照，对不对？那当然火大、啊，他就设计，你知道，把那个正宫啊勒死在他家，在去谈判的时候不爽，他就直接把他勒死。勒死之后，你知道，他就开始烧尸体，在那个浴缸里面先用。火烧一遍，那烧的话你不可能烧在那个血液啊，你要问高法医的，那血液会变少嘛？一个开始就处理掉了，剩下的肉啊还有什么还在嘛？就把它带运回去他的烧腊店，就开在里面开始烘啊，开始涂啊，啊就把那个正宫不会卖了吧？卖啦、啊，对啊。后来这个案子爆发之后，所有去吃过烧腊的人，我看这哦，姑娘你唔敢食烧腊。看到那些烧腊店，不要说，贵啊，你讲到现在我都有点反胃。